别人越是瞧不上你，你就要越努力证明自己；别人越是打击你，你越要做出成绩来给他看。就像石灰一样，别人越向你泼冷水，你越是沸腾。活着的意义并不仅仅是衣食无忧，我们还要拿出点勇气出来，去做你不敢做的事情，去尝试未尝试过的人生，丰富自己的人生阅历，你才会有更多的故事讲给别人听。无论你当下正在经历的什么，你可以在夜里崩溃，但是我希望你天一亮的时候要踏着荆棘前行，让别人开心，不让